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紫云健康频道。上一期视频我们一起了解了二陈丸和橘红痰壳叶，说它俩是用在寒咳上的成药。这一期视频我带大家搞懂另外3种我们最常见的止咳中成药，川贝枇杷膏、蛇胆川贝枇杷膏和鲜竹沥口服液。这3种常见的止咳药到底怎么选，什么症状用什么药，让大家以后买药不再迷茫。看完今天的视频，大家就掌握了家庭常备止咳药的使用方法，不仅能帮自己，还能帮家人正确选药用药。我们先来说说大名鼎鼎的川贝枇杷膏。首先大家要记住一个总方向，刻在脑子里，川贝枇杷膏是凉性的，所以它只管热的病，专门对付热性咳嗽和热性痰。那什么叫热痰和燥痰呢？我给大家说的再明白一点。大家想象一下，我们的身体像一个烧着水的锅，如果火太旺了，锅里的水和锅的铁锈就会被烧得又干又稠，甚至咕嘟咕嘟冒黄色的泡泡。这个黄泡泡就像我们的热痰，它的典型特征就是颜色黄，质地粘稠。记住一个规律，痰的颜色越黄，代表身体里的热越重。那燥痰又是什么呢？就是锅里的火虽然不大，但水熬的已经成糖浆了。秋天干燥的时候最常见。这个时候喉咙里感觉有痰，但就是咳不出来多少，感觉那个痰又少又黏，像块牛皮糖一样死死地粘在喉咙上，这就是痰少而黏的燥痰。所以如果我们出现了这2种情况，要么是黄稠痰，要么是干黏痰，川贝枇杷膏就派上用场了。我们来拆解一下，看看川贝枇杷膏里面的主要成分是什么，都是干嘛的，这样大家就理解得更透彻了。川贝母，这就是这个方子的君药，绝对的主角，大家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化痰专家。它的核心任务就是把我们刚才说的又黄又稠的热痰和又干又黏的燥痰给溶解掉，清除掉。枇杷叶，这是另一位主角，是止咳大将军。中医里讲，花叶类的药材大多是往上往外发散的，但枇杷叶是个特例，它质地很重，所以它的药性是往下走的，能把我们上逆的肺气给降下去，咳嗽呢自然就停了。而且它还有一个特别棒的兼职功能，它不仅能清肺热，还能清胃热。比如说有的人除了肺热咳嗽，还因为胃里有火，感觉口臭恶心，用它就正好肺和胃的热一起清了。这跟我们上一期说的用生姜那种温性的药来治受凉之后的呕吐是完全相反的2个方向。桔梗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引路人或者快递员，它的作用就是把川贝母、枇杷叶这些大将的药力精准的快递到我们的肺和咽喉部位去，同时它自己也能帮着化痰舒缓咽喉，是个非常好的辅助角色。薄荷脑，这个大家很熟悉，就是薄荷，它的作用很简单，就是带来那种清凉的感觉，立刻舒缓我们发炎肿痛的喉咙。同时如果你这个咳嗽是感冒初期，那种带点喉咙痛的风热感冒引起的，薄荷也能起到一点发散风热的作用。所以这几位大将一合作，整个方子的思路就非常清晰了，清掉肺里的热，化掉热生成的痰，让咳嗽停下来。那么川贝枇杷膏适合什么人用呢？核心症状咳嗽，吐出来的痰是黄色粘稠的，或者痰不多但是粘在喉咙里很难咳出来，伴随症状可能还会有喉咙红肿疼痛，胸口感觉闷闷的感冒场景。如果你得了风热感冒，在吃像银翘散这类感冒药的同时，又出现了上面说的这些咳嗽黄痰的症状，那么搭配着吃川贝枇杷膏效果会更全面。说到这里肯定有朋友会问，苗医生，我喉咙痛的要命，肯定是上火了，但我咳出来的痰却是白色的，这该怎么办？问得非常好，这种情况在临床上也会见到，也特别容易让人迷惑。这一般有2种可能，第一种是寒包火，就是身体表面受了寒，但内里本身又有热，寒热夹杂，这个比较复杂。第2种可能也是更常见的，就是你身体里确实是热症，喉咙肿痛就是最主要的证据，但是你的痰的颜色反应慢了半拍，还没来得及变黄。这时候怎么办呢？我给大家一个稳妥的办法，你还是可以把它当热症来处理，但是用药要减量试探。比如川贝枇杷膏说明书让你喝1勺，你先喝半勺，观察一下身体的反应。如果喉咙痛缓解了，咳嗽也没加重，那说明路子是对的，你就可以继续用。千万不要在这种没把握的情况下一上来就用足量，万一判断错了，
很容易把病情搞复杂。好了，我们搞懂了最常见的川贝枇杷膏，再来看看它的 Pro 版蛇胆川贝枇杷膏。光听名字大家就应该能猜到，它比普通的枇杷膏更厉害，也更凉。厉害在哪儿呢？就厉害在这个蛇胆上。大家可以把蛇胆理解成一个消防特种兵，普通的热川贝和枇杷叶就能搞定。但如果身体里的火势特别大，已经到了热毒的程度，比如喉咙肿痛的像吞刀片，痰黄的发绿，这时候就需要蛇胆这个特种兵出马了。蛇胆的清热解毒能力非常强，能迅速扑灭大火，同时它还能吸风。这个风不是感冒的风，而是内风，指的是身体里因为高热出现的一些不受控制的动作，比如晕倒、抽搐，蛇胆能起到一定的平息作用。除了加入了蛇胆，这个加强版里还多了2位新成员，水半夏。它和我们常说的温性化痰药半夏不是一个东西，水半夏的药性要弱很多，温和很多，像是一个打了折扣的水货版本的半夏。但正因为它不那么温热，反而正好适合放在蛇胆川贝枇杷膏这一堆寒凉药里，既能起到辅助化痰的作用，又不会破坏整个方子清热的基调。蜂蜜是干嘛的？润。它的加入让整个方子的质地更润了，所以蛇胆川贝枇杷膏不仅能清热痰，对于我们前面说的那种燥痰，也就是干咳无痰或者痰少粘稠的燥邪犯肺情况也同样适用。所以蛇胆川贝枇杷膏适合的症状是风热犯肺、燥邪犯肺引起的咳嗽，具体表现的核心症状是咳嗽非常剧烈，痰特别黄稠，喉咙极度肿痛，甚至伴有气喘、鼻腔干燥的感觉。简单来说，就是当你感觉身体里的火和毒非常重的时候，才需要动用这个加强版。这里要注意一个细节，这个药的产品说明上写着喉痒这一症状，但根据中医理论，喉痒通常提示有风，而且偏凉性的可能性较大，所以这个症状要谨慎判断。说完了前面2个膏，我们最后来说鲜竹沥。这个药很特殊，它和前面2个复方不一样，它基本上就是一味药，是怎么来的呢？就是把新鲜的竹子架在火上烤，竹子受热后流出来的那个汁液就是鲜竹沥。它的特点就一个字，寒，而且是非常寒，所以它的清热化痰能力比前面2个都要强得多。但它最特殊、最核心的价值在于一个独一无二的功效，清心开窍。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鲜竹沥不仅能清我们肺里的热火痰，它还能清我们心里的热火痰。中医讲的心不光是指心脏，还包括我们的精神思维活动，详细内容大家可以回看中医基础心主血脉神居住的家体验神的聚散出入那一期视频。有一种病症叫做痰火扰心，大家再想象一下上面我们说那个锅，如果火大到不仅把锅里的水烧干了，连锅都烧冒烟儿了，烟气痰火四处乱窜，窜到我们的大脑心里去了，会怎么样？这个人就会表现出心烦意乱，坐立不安，晚上失眠，翻来覆去睡不着，梦特别多，舌头伸出来一看，舌苔是又黄又厚腻的，更严重的甚至会精神狂躁，胡言乱语，甚至打人骂人。当一个人的咳嗽伴随着上面这些精神上火的症状时，鲜竹沥就是最好的选择，因为它能指导黄龙，把扰乱我们心神的痰火给清一下，让心重新恢复平静。鲜竹沥适合哪些情况呢？痰热咳嗽，这是它的基本用途。痰火扰心，这是个中医术语，具体表现就是上面说的心烦、失眠、多梦。而且这个人平时就是热性体质，痰比较多，舌苔黄腻，情绪激动、狂躁。如果有人情绪特别激动，甚至有暴躁倾向，可以用鲜竹沥清心火。中风昏迷，如果是痰热型的中风，表现为喉咙里有痰鸣声，面色发红，平时是热性体质，可以用鲜竹沥清心化痰开窍。小孩夜啼，小孩晚上哭闹不安，多半是心火旺引起的烦躁，可以给孩子喝一点鲜竹沥。这里有个实用技巧，鲜竹沥现在多做成口服液，一支一支的，如果给小孩用，可以用1/3的量，即使没有痰，单纯心火旺也可以用鲜竹沥，因为它既能清痰火，也能清心火。好了，现在我给大家总结一下这一期视频的重点内容和选药的关键点。川贝枇杷膏侧重对付肺热导致的热痰和燥痰，蛇胆川贝枇杷膏在川贝枇杷膏的基础上润肺效果更好，
热痰和燥痰都能应对。鲜竹沥寒性更明显，除了痰热咳嗽，还能应对痰火扰心等情况。选药时候看痰的颜色和性质，痰黄稠，选川贝枇杷膏或蛇胆川贝枇杷膏；痰少而黏，很干燥，选川贝枇杷膏或蛇胆川贝枇杷膏；痰多而且有心烦失眠等症状，选鲜竹沥。也可以看体质，平时怕热容易上火，我们可以选这3种中的任意一种。平时怕冷，体质虚寒就要慎用，特别是鲜竹沥。最后看症状的严重程度，一般的热咳和燥咳用川贝枇杷膏，症状较重或兼有其他热症，选蛇胆川贝枇杷膏；伴有精神症状或痰火症状，选鲜竹沥。关于这3种中成药的组方和用法，我们就说到这里。要是大家还想了解其他常见中药的用法，可以去看看我们之前的视频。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帮到大家，咱们下期再见。